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有一句很重要的话，决定不能疏忽。他说极乐世界那个里面的人，皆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。什么人到那里？上善呐、这个善就是十善呐、上品十善。一般人修上品十善，多半生忉利天，不想出六道轮回的话，生忉利天的。所以，西方极乐世界这是一个标准的条件呢。后面还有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一定要修的善根福德因缘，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，这个话多重要啊！你要有善根，你要有福德啊！因缘那缘分是遇到了，你遇到这个经典，遇到这个法门，这是你有因缘啊！善根是什么呢？能信能解。福德是什么？真干这个真干包括这三个根弟子规感应篇十三页，你要不真干真学，西方极乐世界还是去不了，这个不能不知道。佛没有骗我们，经上讲得清清楚楚到那个时候去不了，自己要负责任真正是个明理的人，事出世间这些道理搞清楚了，搞明白了，才知道任何一个人一生的际遇要自己负责任，都是自作自受不是说上帝来做主的，没那个道理佛菩萨保佑也没这个道理。佛菩萨保佑是佛菩萨教你这些东西，保佑你。你听了，听懂了，你学会了，真照做，这就是佛菩萨保佑你。如果不是不肯真正干，你这一生空过了。尤其现在灾难很多。灾难当中死亡的这些众生。我们每一天这个道场的修行，我们这里讲经，都给他们回向这些人过世了，到哪里去了？都是随业流转，这才是真正的大事啊。人生第一难得的第一大事是遇到佛法，遇到之后能信能解，能依教奉行，这一生能够永脱轮回，不但脱轮回，永脱十法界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不管是什么品位往生，阿弥陀佛威神本愿威神的加持，借作阿惟越智菩萨，这还得了吗你真想去，你把这三个根扎好就是弟子规感应篇十三页
要真正做到啊，然后发心，一心念佛求生净土，没有一个不完成啊。经上讲的条件我们通通去做了啊，这非常重要。